到9点了，等于是连任执掌啊。各位群贤，大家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啊，请大家把麦克风关掉。现在或许就开始导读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觉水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贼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吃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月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杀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审议，寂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生。若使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论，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寂灭性中随隐着，知行无常于切空。决定说表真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遮根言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之忍不是，如来藏语亲说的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净为正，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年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骨刚忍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礼盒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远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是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彼。我闻恰似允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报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持允力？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略。相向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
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，未参禅。蛀虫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丁佛，多者成为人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诸峥嵘何忧喜？日升山自然惹，晨云幽邃长松下。悠有静重也增加，气举安居时潇洒。结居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子仰仗摄虚空。势力尽见凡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朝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日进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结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绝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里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折虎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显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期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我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凡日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愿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其法鼓，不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诚痴醍醐我常纳。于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月色。知否法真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于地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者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与我灵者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崖暗。不理当次常当然沾染。秘籍资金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这么得。莫实说实目，大师门开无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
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盛行天莫测，无早曾经多贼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须天记。法东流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次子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穷何事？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俱全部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。横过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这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谁见身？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闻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愿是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人。三禅岭无杂事，欲觅生成狮子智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获，3岁半便能大笑逢。若是也甘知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悟人情，有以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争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邪性错知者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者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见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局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丑。再欲行禅知眷虑，火中生莲终不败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死成佛于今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身遮朦胧顽皮打。只知幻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嘴。有2比丘泛云沙，玻璃荧光争对者。维摩大士顿慈语，有日何日消霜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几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
魂骨翠身为子丑，余迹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择此日遇之，迅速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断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峥嵘满净土，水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积于小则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为了吾今为君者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缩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引雷震开悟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法母，九年圣教归三圣。天花老母回玉县，缩眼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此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孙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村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枉量邪魔化为尘。
修持戒内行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、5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，说。爱祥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维煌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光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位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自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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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。